目是在85 kPa 的压力下，水需要到达几度才会沸腾？题目给85 kPa， 我们找表 A 之路，但是表 A 之路没有85 kPa， 所以我们找最接近的100 kPa 跟75 kPa。我们可以查到100 kPa 的温度是99.61， 75 kPa 的是91.76度。我们利用内差公式，就可以算出 x 等于94.9度C，这就是第一题的答案。第二题的问题是运作过程与由无边界做功和如何达到冲煮咖啡的条件。运作过程是将水煮沸，产生水蒸气，水蒸气往下挤压，水就会往上升，通过咖啡粉就会产生咖啡。第二个问题是由无边界做功，摩卡壶的边界与外部没有产生作用力，所以就没有边界做功。第三个问题是如何达到冲煮咖啡的条件。P1 必须大于 P2 给的85 kPa， 水才可以产生水蒸气，水蒸气往下挤压，水才可以上升，通过咖啡粉就才可以产生咖啡。我们第三题要算的是冲煮咖啡的条件，求此时的 P1 和 P2 压力以及内部干度。P2 题目已经给了大气压85 kPa，P1 我们要利用这个公式 ，P1 等于 P2 加弱 GH， 弱是水密度1000 N 的3次方 kg，G 是9.8秒平方公尺，然后 H 是高度 ，H 是12公分减掉4公分，再加上这个0.5公分。这个0.5公分要换成公尺。我们将这些条件带到这个公式，在今后我们可以求得 P1 的压力，再来我们求的是内部干度。内部干度的公式是干度等于蒸汽质量除以液体质量。我们质量不知道，所以我们还需要利用另外一个公式，质量等于体积除以比例。我们要先求的这一个比
比容我用技术 kPa 跟100 kPa 下去算，用内插公式求比容。我们先求出液体的比容，再我们求的是蒸汽比容。我们求的蒸汽比容是2.00796。我们知道比容之后，还要再算出这个体积。体积的公式是底面积乘以高度。这个液体的体积，这个是蒸汽的体积。我们有了比容跟体积，就可以算出这个质量。我们将它带进去。这个是液体的质量，再来是求蒸汽的质量。这样就求出液体质量跟蒸汽质量。我们再把这两个带到原本的干度公式。
带回去之后算出来，我们就算出了干度。第四题问的是冲煮咖啡，如果要在6分钟内完成，需要携带多少的加热油？这 Q 是进入咖啡壶需要多少的能量？这是质量，这是含沸腾的时候的含，跟一开始的含。我们先计算液体的质量。上题我们算过这个液体的体积是0.002，液体的比容是这一0.001，所以我们算出来液体的质量是0.2 kg。再来求水湿度系，一开始水的含湿度系查表 A 之4，因为表 A 之4没有湿度系，所以我们取湿度系的上下值。取0.01跟5度 C， 分别它们的含是0.001跟21.02。我们利用内差公式下列计算。算出来 H1 是16.8。再来算 H2，第一题我们知道沸腾的温度是94.9度 C， 所以找94.9度 C 时候的含。查表 A 之4，表 A 之4也是没有94.9度 C， 所以找94.9的上下值，分别是90度 C 跟95度 C。90度 C 的含是377.04，95度 C 的含是398.09。我们知道这两个数字之后，用内差公式计算。用内差公式，我们就可以求出 H2
7.72。我们将这3个数值带回去 Q 运的这一个公式，就可以求得76.184。在我们要将6分钟也计算进去，所以在瓦特等于 Q 除以 T。刚才计算 Q 是76.184，但是我们要换成焦耳，所以是76184，所以6分钟。它要换成秒，所以6分钟乘以60，求得211.62，这就是答案。